锅领导大炮我呛，听着预言家在放话，好像就快完蛋。网路上部分也纷纷气得有模有样，到处是专家，什么名师分享又在鼓浪。到了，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跑得快。今天是我们农民市集过完年的正式的开始，所以之前呢都是暖身活动。那今天非常非常的开心，因为我们的农民市集，我刚刚进来的时候吓一跳，今天人怎么这么多，超多的，对不对？表示过完年之后大家心情放松，疫情趋缓，然后我们能够出来走走，加上今天天气非常的好。那花博这边真的是市民的好地方，那也谢谢农会长期以来在这边把花博的农民市集做得越来越有声有色。首先非常谢谢台北市政府，还是很放心的把今年的台北农民市集的经营跟管理交给台北市农会来执行哈。那我想台北市农会的团队会秉着一贯的精神，继续努力在花博把它经营得更好。是的，台北市花博农民市集是台北市政府很重要的一个让市民在假日能够有个很棒的去处。那也谢谢台北市农会这几年帮我们经营得非常有声有色，把全台湾最好的农特产品都引到台北市来。那农民市集有非常严格的把关，我们有三张eco的要求，那甚至所有的蔬菜跟水果都需要透过相关的所谓的质谱仪的采检，好，所以有残留农药的话就根本就不会上架，所以在这里买到的农特产品是非常非常能够安心的。所以也要谢谢所有的农友把他们最好的产品都带到台北来。那我们也希望农民市集让市民在假日的时候搭个捷运就可以来到这里，然后才买到全省各地很优质的农产品。那我们也希望在这里变成一个台北市民假日去休闲娱乐的好去处。嗯，感谢台北市政府真的把花博农民市集这块土地哈，提供给市民朋友，还有很多的全台湾各地的农民来这边做一个展售的平台。把全台湾最好的农产品都引进到台北市，那台北市政府也严厉的把关啊，我们有质谱检疫，配合台北农产运销公司，大概两个钟头就可以把200多种的农药残留都检验出来，所以希望他给市民朋友一个买的安心、吃的健康的一个销售的平台哈。画面上可以看到，开展第一天，现场就吸引许多民众一起来认识台湾优秀的农渔产品，琳琅满目，好吃又好逛。花博农民市集很特别的一个特色，就是农民必须要有三张 EQ 的认证，才能够入场销售，让民众买得安心，吃得健康。哦，我们会要求动物用药71项的检查，还有重金属，甚至于沙门氏菌，哦，还有那个。分谱你这个我们都会去做一个，像戴耀新，哦，最近那个中央畜产会也很体贴去抽我们的肠去检戴耀新的检验，那这戴耀新一次检验就要20000多块，所以我们是一直的在注重到，鸡只的健康品质还有环境，连饲料我们都有在控管。我们主要的话，我们是大野狼生意农庄，在阳明山。那我们是采用那个友善环境的一个耕作，那我们是有荣获这个绿色保育标章，那我们主要种植是属于柑橘类，那所以我现在手上拿的就是柠檬，哦，柠檬原片，那这个产品的话就是蜂蜜柠檬，蜂蜜柠檬酱，对。老板，这个是什么？这是翠玉萝卜，它煮汤啊可以炒，可以多元化可以吃，连叶子一起炒也可以做雪梨红。它也卖得很好，因为它这个肉，它的皮绿的，里面的肉也是绿的，下面白的，一个萝卜两个颜色，是特别的品种，很特别的。哎，帮我们介绍一下说，说这蛋啊的特色怎么有不同的颜色呢？其实鸡蛋的外壳它是基因的问题，来不同鸡只它会有不同的颜色，像这个叫土鸡。那这个是乌骨鸡，这个是红蚁，这也是土鸡，这个也是乌骨鸡。那鸡蛋的外观，同样的，像我们黄皮乌也有人比较白，比较黑深色，嘿。那鸡蛋有大小颗，其实鸡蛋饲养到一般笼养的大概120天就开始会产蛋，
那桦木的我们都希望它在150天开始生蛋，那前40天所生的蛋我们都称为叫做出生蛋，又叫为出卵蛋。我们台湾鸡只它有一般分作笼养跟烘护笼、平饲，那桦木，那大部分我们台湾有3种而已，就是笼养跟平饲跟桦木。那笼养就是关在一个小笼子里面放了几只，那平饲就是在室内饲养的鸡只叫做平饲，叫做放养。桦木就是它有室内的空间，有户外的空间，它可以跑到外面运动，它的运动量会比较高，那可以行到日光浴，就可以晒到太阳，那它鸡蛋本身，原则上它心情比较好，所生出来的蛋，就我所讲的就是纯粹是好蛋。那我们的鸡蛋已经在谈，营养价值，鸡蛋不要残留药物是正常的。那我们为了鸡蛋的营养价值，我们已经进口亚麻仁籽给鸡只吃，它会产出的转换到 Omega 3。那我们一直建议大家吃水煮蛋，带壳水煮的鸡蛋是最营养最丰富，也是我们人类最容易转换的高蛋白。我们任何食物超过105度，它高蛋白会流失，所以我们都建议大家水煮蛋，可以吸收到最好的营养。那我因为在2012年暴瘦下来，那发现到自己是得了糖尿病。那一般糖尿病它会有两个，一个叫第一类跟第二类，我属于第二类的，后天造成的。那时候连讲话都没有力气。那为什么人生最重要就是健康？那既然健康出了问题，什么都不用谈。所以那时候开始追求我健康的东西，那无形中发现到说，去了解请教之后，得知到说鸡蛋它是最营养最丰富，人类最容易吸收的高蛋白。那鸡肉它是热量最低的，所以开始去重养，想说要重养，鸡只。那时候刚饲养是几百只而已，100-200只到500，到最后去申请畜牧场。那畜牧场也申请了3000多只，也只有养1000多只而已。那发现到说这个东西，那时候根本没有想要行销，但是那时候多的蛋会送给亲朋好友或是客户。那发现到鸡蛋越吃越健康，那我已经把药物全部的药物丢掉3年多了，所以饮食改善是很重要的。我们要选择食材是很重要的。台湾太多的化学的东西，所以我建议大家是用有机的复古。那建议大家低温吃食品，那找新鲜的就对了。OK， 那我们这原片的部分的话，就是你可以用水不管是冷水或者是温水，尽量不要用到热水。然后还有茶，那还有雪碧，还有气泡饮。对，那蜂蜜柠檬酱的话，我们建议就是，你可以拿来当果酱，那或者是拿来做冲泡，都可以，或者是像原味的优格，或者气泡水，也都是蛮方便的，对，然后也蛮健康的。谢谢。说你刚刚说到的采用友善的一个农业方式，它的重点是什么？它的重点的部分的话，就是除了它不使用化肥，不使用农药，那它当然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因为它是绿色保育标章。就是要跟动物、跟环境友善，意思就是说我们不能搭温室，也不可以搭网室，就是跟一般的动物、昆虫，就是和睦相处，达到一个生态的平衡。那像说它叫南港，一般听到包种茶，这个是什么？包种茶它是一个名称的，像这个就是包种茶嘛，这个是清茶，很鲜啊，很鲜那个香啊。很像啊，它是那个直行的，它不是球形的哦，包种是直行的，啊，我们大概南港都是包种茶为主比较多的，算是台北比较有名的就对了。对，是也是从我们南港花园出来的啦。再来就是说，我们来参加这个农民市集啊，对，那是不是这种可以让更多民众可以认识这种？
友善农业的一些作物。我们在那个农民市集的部分的话，因为我们是台北市，每一周都可以来跟消费者来做接触哈，那也可以介绍友善有机，让消费者能更确认了解友善我们种植的一个模式，那也可以让我们的产品让消费者能够接受。对，我们现在就是以这个互动的模式来跟消费者做沟通。现在我们再去做一个推广的动作，甚至于有一些譬如说一些厂商他会来这边，譬如说全家啦还有一些有机店，他们会来这边寻找他要好的东西，嘿，所以来这边有很大的广告的效果。而且这个生吃也可以，切一切做凉拌就是生吃沙拉。啊，炒你都要吃弄？炒就是切薄片，跟叶子一起下去炒，炒起来的味道跟其他的不一样。嘿嘿。啊，你刚刚说是叶子营养很高。啊，你刚刚说是招牌，是因为很多人买？很多人买，嘿嘿，我每年都要弄很多，嘿，每年吃的客人都会翻回来买啊。这个农民市集是由台北市政府跟台北市农会共同来推广，每个六日都会有农民市集的摊位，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全家大小一起来走走逛逛，体验台湾农业的特色。然后花博农民市集，我常常讲，它有很宽广的腹地，来这边不但有农民市集可以逛，还有美食，还有艺文，还有很大的公园腹地，然后不时的还有珍宴馆里面的表演展览都有。所以是很好的一个去处，所以欢迎市民朋友有空常常来花博农民市集。那我也在这边代表柯文哲市长，谢谢所有市民朋友，在假日的时候到农民市集是一个最好的选择。那刚刚已经讲了，我们内湖白石湖的草莓现在开始了，草莓季开始，所以今天在这边消费呢，就可以换到我们的白石湖草莓的折价券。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